店总闸给关了，我们路由基地还有一个商品服务专门接待的，还有官方的茶叶保鲜的，两次好三次以后再来，所以我建议你们就是不要来了，等吃好三次月份以后再来，跟管家说让他把那个自己长点心眼知道吧啊。调整时它被描绘成了一个沉重的框架，你属于他吗？还是把自私留给他？别玩什么噱头，沉默起来还挺伟大，你说这样太幼稚，小偷被追赶着，他害怕再被折磨。